孩子们，过来过来，你们来得正好，我一直在找你们。怎么啦，婆婆？你有事需要我们帮忙吗？你们已经帮了黎月岗那么大的忙，这次啊，是我和那几位老伙计合计了合计，正打算给你准礼物。你这孩子，虽然在黎月待了不久，但客套话倒是学了不少。但这份礼物，你们之前去我的那盏老狐狸去找狄晨灵的时候，我听着小家伙说，之后你们肯定还要旅行很长时间。还好我这老婆子虽然年纪有点大了，但还能使些外他们没和你提起过吗？我们这群老家伙曾蒙帝君恩典，有其余多的就不提了。但外境之能，便是一种创出一方自在小世界。上次你们钻进去的那盏茶壶，便是用这种功夫造。这么神奇的壶，居然都只是小玩意儿吗？我的那盏壶不算什么，必须得避出尘世才能自成世界。帝君曾显出的移山填海之能。好了，不说这些陈年旧事了，我给你们准备的那份礼物只差最后。对，我们可擅长找各种东西了，还有搜集各种材料，我们都可以的。好了好了，你们这两个孩子，不用你们去跑前跑后的，我已经拜托了一位手脚麻利的小朋友。再说了，我要的那些材料可是很特别的，你们可不知道怎么找。而且有的材料，比如在荻花洲河滩下的朔金泥，之前要采掘这种泥土，都要先去找一处琉璃百，然后循着琉璃百合的根系一路往下挖，运气好的时候，但自从荻花洲成了那样之后，就几乎没人能再用这种方法。更麻烦的就是从层岩巨渊里面凿出的淬绝岩，自从黑岩厂在那边开厂采矿后，折腾来折腾去。而且淬绝岩乃是贵重仙物，常人难成其上的仙家气运，如果接触太久，也不知道那孩子到底能。婆婆，你应该是仙人，那你请的人难道也是位仙人？算是吧，他也算是位仙人。算是？黎月岗的仙人怎么这么多呀？总感觉哪里都能遇上仙人，说不定我们吃东西的时候。那可真说不准，我的那些老伙计里面还是颇有几位喜欢这。姥姥，我回来了。诶，这两位是？我来介绍一下，这孩子叫做燕飞，就是我拜托去办事的那位。燕飞，这位旅行者和他的这位旅伴，你应该知道他。知道知道，我当然知道了，你们在千岩君的卷宗里可是记载得很清楚呢。在之前请仙典仪的那场骚乱中，被千岩君列为嫌疑人，被全城通缉。然后你们在绝云间击退了千岩君，最后和姥姥他们一起击退了魔神，然后在七星座宝下彻底洗脱了嫌疑。可惜你们没有早点遇见我，要是早点遇见我的话，虽然不能说当场为你们洗脱嫌疑，但你们肯定也不会那么。重新介绍一下，我叫燕飞，是一名律法咨询师，任何与律法有关的问题只要找我就行。对了，这是我的名牌，上面有我的联系方式和办公地址，如果有急事的话，直接去这个地址留下信件就好。啊，还有新客户初次咨询。燕飞，好了好了，说正事，这两位小朋友现在可不用你来。你们别太惊讶了，这孩子一直是这样，一谈起自己的。和我们之前遇见的那些仙人们感觉完全不一样。仙人，我应该算是吧，反正我老爸说他自己是，他说他自己曾经和阎王帝君征战了很久，征战结束之后，他就回去和我老妈结婚，他们结婚之后就有了我，我长大了之后，老爸就带着老妈去外面玩去了。感觉也太随便了，仙人们不都应该遵守什么契约，比如守护黎月岗什么的吗？
怎么突然就回去结婚了啦？哎呀，我老爸说了，他可是和帝君好好说过了，帝君也同意他还乡和我老妈结婚这件事。他们结婚的时候，帝君还随了礼嘞。哦，先不说这些了，姥姥，你让我去找的那些东西差不多都齐了，只差一份翠绝岩，实在没法找到。现在层岩剧院被彻底封锁，怎么样都进不去，各种的文书也没办法申请。看来总务司是这样吗？可是没了翠绝岩，燕妃能再想想办法吗？他们帮了李月港这么大的忙，实在是应该。我知道啦，姥姥，你都给我念叨多少次了？虽然没办法从层岩剧院里找到翠绝岩，但是也许能想想其他。你们等等啊，让我看看。哇，好厚的一本书，这都记了些什么？商业咨询、矿石、矿石、智东。这位叫做克罗索的智东国商人曾经找我咨询过一些法典条款，他也提到过想要收一些翠绝岩用来制作钗子，还问过我与之有关的律法风险。我这就去找他，说不定他经手过翠绝岩。你想要一起去吗？倒也不是不行，不过你在旁边看着就好了，可不要轻易插手哦。居然是用律法来警告我们，还是第一次遇见这样的。和他一起行动的时候，我们还是多注意一些。燕妃这孩子性情活泼，你们和他同行。索先生，近来生意还好？很好很好，还是多亏了燕妃小姐呀，多谢您上次帮忙。您今天来啊，客气了客气了，我也只是帮了点小忙而已。对了，上次你说你想要收一些翠绝岩用来制作钗子，这件事啊，对，我确实已经收到了一小份翠绝岩。燕妃小姐是对这副钗子有兴趣？真不好意思，这副钗子我已经租给一位叫做直巧的。那个翠绝岩应该很珍贵吧？这么珍贵的矿石做成的首饰用来出租，这个我可不担心。出租的时候我也和那位直巧小姐签好了契约，里面白纸黑字写着，如果她遗失或损坏首饰，与之相对，我也在那份契约里面写好，这副钗子用的翠绝岩绝对是正品。绝对正品，假一赔十，确实是明码标价。那是当然，这样我放心，顾客也放心，而且这份出租契约我和他各持一份。那你知道那位直巧小姐的住处吗？我们想去拜访一下她。我知道，签订契约的时候她也把住址写上了，我给你们在地图。多谢你了，克罗索先生，我们这就去找直巧小姐。这里安全隐患太大了。欲买桂花同载酒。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啊！我是直巧，请问你们找我有？你好，直巧小姐，我们从克罗索先生那里听说，你从他那里，我们对这副钗子很感兴趣，可以借我看看。那副钗子暂时没法借给你们了。我不小心，我明明把那副钗子放在身边的，连带都没敢带出来。到底是什么事？租这副钗子就已经花了很多钱了，又是原价赔偿，我可一下子筹不出。我家里本来也是做矿石生意的，但自从层岩剧院被封，我们家的生意也受到了不小。之前一批已经预付了钱款的订单，也都积压在了手里。
为了付清这些订单，我们不得不从其他的矿石商手。几天后有一场宴会，有一些矿石商也会出席，我必须要借着这次机会去和他们谈清楚，之所以租用这副钗子，也是为了至少保持一些风度。但现在钗子居然都弄丢了，这感觉又到了我们最熟悉的情节了呢。你们愿意帮忙吗？我也拜托了冒险家协会去找，但到现在你们稍微等一下，别忙着开始找东西。指甲小姐，你能把那份出租契约给我看啊？这倒是没问题，我随身带着的，我看看。对啊，燕飞不是说自己是律法咨询师吗？对哦，不过就没什么两全的办法吗？契约我看完了，各项条款都很清楚。按照契约，指甲小姐确实需要按照这副钗子的原价向克鲁，而且这份契约上还标明赔偿金额还需要参考市场价。照翠爵岩的珍稀程度，如果真的去估价的话，只怕赔偿金额还会更多。指甲小姐的表情就像是随时可能昏过去。但这一切的前提是那副钗子上镶嵌的矿石确实是翠爵。说话的时候别大喘气了，而且那副钗子都丢了，无论怎么想都只有先找到那副钗子才行。但如果能找到钗子，不就没有证明石头真假的必要？对哦，还是不用麻烦你们了，钗子是我弄丢了，按照契约我确实应，无论是多少我都会还清的。我们家怎么说都是商人世家，事到如今也不能瞒着克罗索先生了，我会去和克罗索先生说说这件事，然后没错，这也确实是最符合律法的做法。不过在过去之前，我还有个关于钗。指甲小姐，请稍等一下。在你最开始接触到这副钗子的时候，感觉我就记得那副钗子上嵌的那块矿石入手温润，我家之前也经手过不少玉石，我应该不会。入手温润，上品玉石啊，没什么，只不过有些事需要再调查一下，我们先去克罗。燕飞小姐，你们怎么又来了？知巧小姐也在，怎么样？关于那副钗子。弄丢了？你在开玩笑吗？那副钗子值多少钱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，我会按照契约赔钱的。赔钱？你知道我花了多大功夫才收到这块翠爵？我真是……算了，现在说这个也没用，正好燕飞小姐也在，就请她来评估一下。没问题，不过在正式评估前，我还要去市场上做些调查，除此之外我再多。克罗索先生，你那副钗子上镶嵌的确实是正品的翠爵岩？那当然了，绝对是正品翠爵岩打制的宝贝钗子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先去市场上调查一下，然后再回来评估指甲小姐需要赔偿的金额。那就拜托你了。哼，居然弄丢了我的钗子，该赔多少就必须赔多少。看来我也只能想办法筹钱去。指甲小姐，请稍等一下，我有件事，这里不方便。我们去找个能坐下的地方。喂，朋友，你要不要？燕飞小姐，你找我还有什么事吗？是来不是这件事，我要和你说的是那副钗子上镶嵌的矿石。什么意思？你不会已经悄悄找到那副？我又不是冒险家协会的冒险家，跑腿找东西这种费时费力不讨好的事我才不做呢。我不知道姥姥有没有和你们说过，翠爵岩这种材料生长在地底深处，如果常人接触的话，轻则身体不适，重则性格大变，绝对不可能有入手温。指甲小姐，在你携带钗子的这段时间，你有没有感觉到？没有，
一切都很正常，没有不舒服，也没有其他的感觉。这就更奇怪了。刚才我还注意到，在克罗索先生的周围有一些残留。如果我的推断属实，也许那块翠爵岩还在他的手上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们直接找他对质去吧，当着他的面。哎，可不能这么做。如果现在就去找他对质，他肯定会死不承认。在我们离开之后，就把手里的翠爵岩丢进海，然后他照样可以按照契约上的条款要求知巧小姐赔偿。至于我们嘛，就只能去把璃月翻个底朝天，顺便祈祷那副钗子。这描述也太详细了，感觉就像是你自己经历啊。我确实经手过不少这样的事件，这样的处理方式都算是简单粗暴的了。我还知道更多精明的手段。那燕飞小姐，既然你这么清楚这种事，你能这个啊？好说好说，在那之前，知巧小姐，麻烦你把这份……这个人怎么又要签契约了？总觉得燕飞似乎比之前的某人更在意契约。这是正式委托的契约，之前都是友情咨询，但再往下调查的话，我们必须要签订一没有契约束缚的委托，无论如何都是不可靠。我知道了，那就拜托你了。没问题，来来，现在这飞页上签字，我也得签一下。这里写上你的住址，还有第五页、第七页和最后一页都请签上名，然后用这个印泥。这是在签契约吗？怎么这么多页？好嘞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报酬还是老规矩，也已经写在契约里了，你看看有没有。我都已经看过了，没有问题。那么这份契约一式两份，这份你收着，这份我收好。暂时不需要，这件事虽然说起来麻烦，但捋清头绪后，你之前没有见过这种调查吧，就趁着这个机会。可是燕飞小姐，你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也正巧在找翠爵岩，我刚才留意了一下，克罗索先生身边有很明显的岩元素。不管他是不是真的把那份翠爵岩做成了首饰，但这多少也算是一条线。而且对于这种有可能正在恶意利用律法的人，先不说这个了，我们先去我看看啊，有了，我们先去找解翠行的老板石头吧，在矿石切削坊。如果克罗索先生需要在城里加工他的那块矿石，那是你我的奇珍异宝啊。各位客官欢迎。燕飞小姐，你找我有什么？不会是又有人说我的石头里绝对开不出好东西了吧？不是这件事，我来是想问问你，最近有没有一位叫做克罗索的智东国商。克罗索智东国商？我有点印象，他确实送过来了一块矿石，还说这是什么。我也是第一次经手翠爵岩，也没法分辨。不过既然客人坚持说，而且那位客人出手还挺阔绰的，我就没想太多，就按他的要求啊，把那块……你处理那块翠爵岩的时候有没有留下什么变？有，因为那种矿石我之前都没经手过，所以我特意留了一些实线。谢谢了，老板，我们这就过去看看。从断面和纹理来看，这好像是翠寒岩的。是一种不那么罕见的矿石，价格也不贵。之前我也听见过一种说法，是翠寒岩其实就是翠爵岩的外层，但这种说法也没有被证。翠寒岩和翠爵岩就差一个字吗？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观察一下这些石屑的元素粒，翠寒岩可是一点元素都不含的普通矿石。是这样吗？那就用元素视野看怎么样，有什么发现吗？真的不一样。不过知巧小姐居然只用看石片就能分辨出不同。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了，只不过平时接触这些，这两种矿石很相似，对他们不了解的人确实很难迅速。虽然只差一个字，但两者在市场上的价格可是天差地别，而且如果要委托工匠切削的话，所需要付的钱。好了，打住打住，不要再发散了，我们今天可不是来调查这个的。但是不说石头老板，
为什么克罗索先生会不同寻常的行为，总是会有不同寻常的原因。拿上一点时。燕飞小姐，你到底……老板，我再和你确认一下，克罗索先生在送来这块矿石的时候，确实是把这块矿石……是啊，当时的单据我都还留着呢，你看这儿写得清清楚楚，带……这样就没问题了。老板，这份单据和这份石屑能……没问题是没问题，可是你要这个做什么？我自有用处。对了，还请您在这份证明文书上签。这份文书是用来证明这份石屑确实来自于克罗索先生送来的矿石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燕飞小姐，我多嘴问一句哈。谈不上麻烦，只不过是一点小问题而已。谢谢了，老板。石屑、单据和文……有了这些证据，克罗索应该就无话可说了吧？这些还远远不够，我们还需要再找点儿更加有力的打造首饰，还需要专业的首饰工匠。我想想，首饰，找到了。星星小姐经常帮人联系首饰工匠。这样就找到了？你怎么认识这么多人啊？因为每天都有很多人来委托我做律法咨询啊。你们也知道，这座璃月港是契约之城，契约或者说律法是……但那位天权星所修订的各种律法实在是太过复杂。怎么形容呢？差不多就是那种轻易读不懂，所以我这种可以在律法方面提供帮助的律法咨询师可是很受欢迎的。在律法方面提供帮助，可是律法不是非常复杂吗？这个倒是没关系，反正到目前为止所有的法典我都已经全部背下了。全部都？这可是律法咨询师的基本素养，这和仙人没什么关系啦。我只不过刚好很喜……又是这种随便的口。好啦，我们快点去找星星吧。哎，燕飞小姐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难道是上之前那位客人的事已经没问题了？这次我来是想问你一件事，有没有一位叫做克罗索的商人曾经拜托你联系首饰？克罗索，我记得是那位至东商人吧，他确实曾经拿过来一份矿石，他给我的钗子设计图还十分复杂，我联系了好久才有一位老首饰工匠把他要这个订单，一直拖了很长时间，在不久前才正式结定。总感觉这里没什么可以算作证据的东西。星星小姐，我再向你确认一下，克罗索先生委托你联系工匠的时候确实表示过不会有错的，因为这副钗子用了很多昂贵的材料，要价也很高，所以按照总务司的规定，因为克罗索先生不太懂流程，所以还是我帮忙去备的案。我还特意留了一份备案文件副本在我这儿，你看，名字叫翠绝双凤富云钗，登记的镶嵌矿石是翠绝岩，上面还有总务司的公章。星星小姐，这份文件能借我用一下吗？可以啊，反正这份文件放在我这里也没什么用。燕飞小姐，是不是？没事，只是一些小问题而已，这份文件我用完之后就还给你。为什么大家的第一反应都是这个？证据搜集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最后再去布卜炉找那个脖子上挂着蛇的怪家伙，因为只有他能够出具有权威性的证明文书来证明翠绝岩。把这最后一份证明拿到手，我们就可以去给这件……真是稀客，如果你们是来找我家七七的话，还有燕飞小姐，您更是位稀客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
总不会又有无知之徒诬赖婢？啊，没有没有，这次我来只是想请教白先生一件事。翠绝岩，我记得在七藏山经第六注里，七藏山经里说，这种矿石随山中石髓而生，常人处这种矿石确实富含元素里，如果没有神之眼的人和它长时间接触，轻则身体抱恙。俗话说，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以燕飞小姐的作风，既然来只怕是又要让我开些证明文书来证明翠绝岩的药。正是如此，那就一份文书而已，举手之劳不足挂齿。不过除了你们之外，还有一位至东商人，但他得到答复后却露出了一副格外失望，不知道燕飞小姐正在忙的事是否和这位至东商。这件事就不劳烦白先生挂怀了，谢谢白先生的文书。燕飞小姐客气了。是我的错觉吗？总感觉他说的那些话好像是在试探什么。白先生一向是这样。好了，现在证据搜集差不多了，我们去找克罗索吧。燕飞小姐，你已经调查清楚了吗？应该可以评估。确实已经调查清楚了，赔偿金额我也差不多能够估出个价钱了。那太好了，还请燕飞小姐就在这里把赔偿金额给……那是当然，按照契约中的规定，克罗索先生，你应当赔偿芷巧小姐10倍于原价的木。好的。什么？我赔偿他？燕飞小姐，没有搞错，根据我的调查和这些搜集来的物证，你出租给芷巧小姐的翠绝双凤赴云钗中的翠绝岩，这份契约上写的清清楚楚，假一赔十，你应当赔偿给芷巧小姐。物证？什么物证？燕飞小姐，你可不能这么凭空，我可是花了大价钱专门收来的那份翠绝岩，你说我那副钗子上的翠绝岩是假的？要证明你那份矿石的真假，当然就要用相关人员的证明了。旅行者，把我们找到的那份证明拿出来吧。这是从解翠行那里拿到的加工记录、石屑的样本，还有老板石头的证明。这，那个老板自己都分不出哪是翠绝岩，哪是翠寒岩，拿什么证明我那块矿？再说了，翠寒岩本来就是翠绝岩的外层，我拜托他切削矿石，切出翠绝岩，留下翠寒岩。这种说法是没有实证。那你们说我的矿石是假的，那也是没有实证的。大家谈事情的时候讲证据。第一份证据完全没用啊，这家伙好像从一开始就想好怎么应付。讲律法讲证据啊。我们正好也有一份很讲律法的证据呢，快点拿出。是总务司的备案文件了，就是我们从明星。哼，这备案文件不正是证明了我那副钗子是正品吗？这可是总务司盖了章的。这第二份证据也没用啊，这家伙的气焰还更像。你说的很对，这么一看你的钗子。那是当然了，有这么多证明能不是真的？哎呀，稍等一下，我好像还有最后一份物证没有拿出来，旅行者，能不能拜托你帮忙拿出来一下，那才是最终的决。这是翠绝岩随山中石髓而生，常人触之，常人与其长时间接触，轻则身体抱恙，重则性格大。克罗索先生，你对翠绝岩的这种特性知情吗？我不知。不知道？我猜你也不知道，但是你居然把这种危险，看来接下来就不是我的工作范畴，而是总务司的。不过既然你不知情，总务司那边应该也会考虑到这种情况，给你网开一。别担心，克罗索先生，我的这些证据等一下都会公正的呈给总务，到时候总务司审查这件案子的时候还请克罗。什么？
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知。你知道？哎呀，克罗索先生，既然你明知道翠爵岩的这种特性，不是那个，我这个钗子上的其实不是，什么不是？难道你想说那块矿石并不是？这样的话，克罗索先生，你可就要赔偿知巧小姐10倍预言家的魔了。克罗索先生，你的答复呢？我和我的委托人可都在等着呢。我，燕飞小姐突然好有气势，好像完全换了一。我承认，我的那个钗子上的矿石，可我也是倒霉呀、啊。好不容易花了大价钱收了一小份翠爵岩，准备用这个打造一副，结果我收到这份翠爵岩之后，揣着戴了没几天就浑身难受，睡也睡不好，吃也吃不下。我就去布布卢问了问，然后才知道这种石头压根就不能贴身戴，所以我就用了一份和翠爵岩看上去差不多的翠寒岩做了这副钗。真正的翠爵岩我就一直放在一个特制的匣子，因为怕被人看穿，这副钗子我还只敢租不敢卖，而且第一次租给知巧。对呀、啊，既然不是正品，那你还要知巧小姐赔那么多钱？我也不想啊，但我之前买翠爵岩的时候，我的几个生意伙伴都知道了，要是我卖假钗子的事情露出去，我在这行就吃好了。诉苦环节到此结束，这些事我一点也不关心。总之按照契约，你应该赔偿十倍。克罗索先生看起来好像也要昏倒了。而我嘛，按照我和知巧小姐签订的契约，我取这份赔偿金的两成，我买那份翠爵岩才花了这么……那个，不用的，不用赔我那么多钱。就算钗子上的翠爵岩是假的，我也确实弄丢了克罗索先生的钗子。知巧小姐，你……不过，克罗索先生，既然您拿那块翠爵岩没用，那不如就把它给我吧，我们两个彼此欠的账。啊，这，我。好吧，为了这块破石头，燕飞小姐，这块翠爵岩给您，您看，这足够。虽然不太符合规矩，不过算了。这次的事情真是多谢您了，燕飞小姐。等到您有空了，我一定会再次。不用这么客气啦。对了，我再多问一句，知巧小姐，您是已经谅解克罗索先？算是吧，我已经谅解。这样啊，那就好。克罗索先生，看来我的委托人量是啊，这样就好。除此之外，克罗索先生，其实我还想和您谈谈合作。从您设计的那副钗子里，我能看出您很擅长设计这类首饰，而我家则一直在做矿石生意。如果能把您设计的这些首饰和我家里囤积的那些精品矿石结合起来，我想这……您等我想一想。好嘞，事情解决了，姥姥要的翠爵岩也到手了。是呀，一般听说钗子丢了，我们的第一反应都是到处去找，从来没想过用这么一……虽然最后还是没有找到钗子，就是目的不同，需要使用的手段当然也不同。我的委托人知巧小姐的目的是减免赔偿，比起翻遍璃月找到钗子，证明那副钗子本身不值钱。仙人，之前你不是也参加了那场战斗吗？应该听姥姥说，如今的璃月港已经可以说是一座人质的城市。比起那个无所谓的仙人身份，我觉得律法咨询师这份职业对我来说才……毕竟在现在的璃月港里，一名精通律法的律法咨询师……真不知道某人会怎么看待这个说法。既然东西都找到了，那我们就回去找姥姥吧，她肯定等急了。
你们回来了，怎么样？找到？不错不错，这样材料就齐。姥姥，既然东西找齐了，那我可回去了，还有很多客人。这孩子，去吧去吧，赶紧忙你的去，剩下都……那我走了。对了，旅行者，我给你的名牌你可要收好，我最近也正在研究外国的律法，要是你以后在其他国家遇见了和律法有关的问题，就直接来找我吧。你这孩子，走不走了？不想走的话就再去吧。走了，我这就走了。哎，这孩子也不知道是和谁学的这个作风，他爹当年在帝君身边的时候……是啊，但璃月已经变了，仙人也必须要。燕飞这孩子虽然闹腾，但他也是我们之中和这座城市最亲近。如今的璃月已经不是当年的璃月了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言归正传，我还得给你们做那份小礼。哇，真期待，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呀？只不过是做一盏壶而已，要不了多长时间。喏，坐好了，这盏陈歌壶平时可要拿好了，要是摔了。还有这些图纸，想要把你们的这盏壶变得更热闹。可是婆婆，这个壶到底该怎么用呢？这个不用担心，我已经招了个小家伙在壶里等着你们。又关着陈歌壶。